哇塞，大爱哦！好，请准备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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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在经过岳父岳母的打拼之后，几个儿女慢慢成长，也到了成家的年纪。年轻时是烦恼一家大小的生计，这个时期的父母则是忙着帮孩子找对象办婚礼。新娘子好漂亮，好漂亮！爸爸看看。红无来，金马无啊，金马无啊，金马无啊。原来就热闹的叶家，在儿女都成家后就更热闹了。而要如何呈现每个婚礼？每个婚礼又各有不同的状况，剧组要如何应对呢？温松的哦，个性足温顺的哦，啊伊做代志嘛足伶俐的，啊伊早捌学过裁缝啦，会晓做衫哦。哦，那安尼讲起来哦，两个才会合的啦，啊一个开布行，啊佫会晓做衫，安尼真好啊。我较早嘛捌学过，啊不过佮人做简单的苦啦。台湾早期的婚姻多数是由父母做主，叶家大哥昆凌也是。在亲友的介绍下认识了陈双，而且在相亲当时对彼此留下好印象，于是在明白了双方的心意之后，父母亲有了行动。哇，你真好，跟我们昆凌哦，就是我。我就是陈双阿爸啦。啊、哦，你是陈双阿爸哦。阿伯你好，我是昆凌啦。你是昆凌哦？嘿，阿伯，请坐，我来倒茶。坐啦，坐啦，坐啦。啊，我就去家人看阮囝婿啦，啊是讲顺便过来坐坐看看啦。哦，安尼哦，阿伯，请用茶，感谢你。稍微笑容再多一点，然后再稍微装萌一点。来，好，好，就这样，来。所以你现在心态是什么？为什么？年轻人，现在都演二十几岁。真的哦。四、三、二。是安尼啊！哎，蛮年轻的，够萌吗？天哪！我真的觉得，其实平常的心态，年轻的话，其实你说我五十岁，但是我没有五十岁的感觉，就是把平常弄得很开心、很活泼，所以你这边说有一些表情就不会那么的尴尬。我们要跟那种小朋友学习。满意，真满意，人看起真壮哉。顶多是阮爽啊，比较比较内向，较甜啦。啊，顶回哦，我专工转去台中看爽啊，我真喜欢伊呢，伊真乖哦，又够温顺，啊，甲阮昆凌哦，足速配啦。啊，煞来是毋是替伊两个人啊，选一个李娜嘞？哈，恁若拢无意见吼。还有，庆煌哥刚提醒了我。不然我也把这两个字忘了。这场的重点，这个叫做暗定，暗定，哇，啊，是习俗，父母亲条件就是暗定啊。啊，你今仔日哦，大家你平静提顿，哦，算作是真暗定啊。来，再排讲，顿起来。啊，无我看安尼啦，啊，咱台中哦，一抓路这么远啦，啊，来来去去也真麻烦啦。啊，你若是同意这门婚书吼。你今仔日哦，就甲聘金早转去，算作是暗定啦，哦。啊，我再来哦，甲因两个人的八字哦，找人哦，啊，跟一下你啦。
啊，较早甲爽啊，带入门，你看安怎？安尼哦，好啊。好啊，啊，安尼你稍等我一下吼，是两个所在甲你看有反应，所以打 pass 就是说要快啊，好，谢谢，要快，快下定啊，快决定啊，嗯，要快，突然间你看我又开始加快速度讲，无啦，你就说，无你稍等嘞，嘿，甲你就来使眼色啊，哦，啊，无你稍等嘞。这个给就给你十个颜色，我就走了，你就赶快再下手。他说那时候的社会就是以家庭为重，所以一直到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所以到了一定的年纪，好像就要赶快成家，你才能够立业，然后生小孩，做后面的事情，这样。所以我这个妈妈其实最大的用途就是要安排每一个孩子的婚事，从老大一直到最小。阿青哥啊，阿嫂来哦，要传嫁妆什么哦？就来台北买就好啊，嘛免安尼再来再去啦吼。袂安尼啦，这嫁妆哦，本来就是阮女方爱准备的啊。哎呦，你唔通遮客气啦，啊，咱马上就是一家人啊，你放心啦，迄嫁妆哦，我会带爽爱去见，啊，一定更加伊满意啦吼。这玩起来是哦，真歹势啦。哪会啦？是阮昆林哦有福气啦，啊，会当带着恁查某囝遮尼好，亲家啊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哦，甲爽啊当作是家己查某囝安尼疼惜啦。大哥昆凌成家后，岳父岳母也了了一桩心事，接下来就要忙张琪的婚事了。今天可是我的大好日子，难怪我媳妇真羡慕你，这个大好日子，大家都热情如火。所以这是你的、啊？没错，是我们丢地上，我在地上捡到的。我已经找他找好久了。啊！我在地上捡到的。你看，清凉，用扇就凉。还是要扇啊？不要了，不要了。不要了。对对对，留着留着。才早上八点多而已，冷气的温度已经显示在28度，吹了一个小时还是28度。等一下我要穿成套西装，还有我们的新的衣服，包成这个样子。拍摄当天虽然不是正值酷暑，但闷热的空气还是让人吃不消。不过大家还是各司其职，将婚礼氛围布置到位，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就要开始拍摄迎娶的仪式了。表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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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五四三啊，先放鞭炮，鞭炮完车子到，媒人婆跟带了张亲的弟弟过来这里。好，弟弟过来这里，拿个苹果放在这里。带好酷哦，嗯哈，拿了个苹果哈，来啊，等一下，放开，阿红，长官拍完了吗？要接场吗？还要一下子呢，加油 ，OK， 我会加油。你看我们这样子穿，跟穿大古装有什么差别？真的耶，老天爷啊！对啊，汗都不知道流了几斤了。唯一的差别就是说我们没有戴头套而已。但是真的剧组准备了两台的冷气机，已经很幸福了，已经很棒了。对。恭喜你啊，恭喜你啊！来，这边很多人，这边还有很多人哈。好，兄弟啊！兄弟啊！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！好，坐下，坐下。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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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那个要招待客人的心。不会啊，我今天这个婚礼要照顾新娘子，因为新娘子宝宝才刚过世没多久，心情比较复杂，所以要多 care 她的感觉。所以我特别今天稍微来隆重打扮一下，表示对她的尊重。那个来一个是这。为什么婆婆跟媳妇会不会有冲突？为什么？因为媳妇闯进门的时候，婆婆居然穿着拖鞋在门口迎接你。对，都是假嗨。我高跟鞋在那，不要这样子嘛，这样踩一整天很累。热闹的迎娶仪式拍摄完毕了，接下来要进到新房里拍摄新娘子，
远离了人群，看着贴满喜字的新房，丽珠想起才刚过世的父亲，心情无比复杂。来，新娘子哦。娟姐已经拍过108次，看哪呀？这是109次。是这间，在这里。对的。这位大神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不好意思、啊。不必路过。哎，新娘子好漂亮。好说好说，因为带红包来啊，晚上一块吃饭嘛。待会再来，待会再来。是啊，好。红包留下来，晚上随便吃啊。我们是有算那个额度的。哎，为什么不开呢？你看，大家在喜事，好，到处看哈，好吧。我好自己建的大铺，还是有碗里哦。我改建大铺有碗里哦。看看过年的陈设喜事，爸爸说给你最好最好的家具。人家就含在眼眶里，原来是这种家具啊！啊，我好不容易有，对呀，得到一点好料。啊，我为了再回来就好了。为了现在这一步啊，看到他妈了，不好看。好，小泽。剧中的父亲在我婚礼前不多久过世。所以就是有点像冲洗的感觉。本来想说冲洗看那个岳父的身体会不会好起来，对，就没有想到，还是天不从人愿这样。所以这应该是我大概局长拍过最纠结吗？对，的喜事应该可以这么说。比别人都开开心心的，可是娶她就要再稍微当一点点。对啊，还要安慰我是吧？放心啊，以后我们会把你当一家人照顾啊。但是对你来讲，我觉得挑战比较大哦。怎么说？因为又是婚事，然后又要 care 到爸爸走掉这个事情啊。对。所以他有他的那个内心的转折，其实很难演。对。明明是自己的终身大事，可是却变得爸爸。大家看播出就知道。真的。爸，我家己建的家具，你敢有满意？你不是说过要替我建最好的家具给我用一世人？爸，今天我要出嫁了，你有欢喜吗？你在天顶敢有看到我穿新娘衫的样？爸，我今天结婚，你却不愿送我出门，为什么天公伯爱这么残忍？为什么你不愿穿新衫我出门？爸，有人在房间新人房里面思念的父亲，然后眼眶里面含着泪的时候，其实我当时心里面想的是，我结婚的那一天，我妈妈跟我婆婆坐在我后面的沙发上，然后从镜子里面对着我笑，那是一个很幸福的时刻。想要提供不要在这里站立，你想要我多轻轻沙发出给阿爸，带着感伤的呀，对啊，就是那个爸爸过世，然后带着悲伤的心情，是喜还是悲呢？真的很难去拿捏这样子的比例。新房，一直到他住门口嘛，再跳正面是？对对对对对，左看看，右看看，没有人。爸，那我们先下楼吧。我没够卡啊，那晚上再上。然后在外面一直走，家走好久。对呀，啊，来那边走。哎，老吴，是，来，二。天台对着自己跟自己讲话，跟爸爸讲话的时候，哇，我觉得那个情绪也蛮复杂的耶。哦，那个天空很晴朗，很漂亮，可是心里是有一点点下小雨的感觉。爸，我别再哭啊，嫁来这是你的心愿，长期对我真好，我也会认真做一个好太太、好媳妇，别再让你烦恼。我会好好过日子，你放心。
在带点苦涩的幸福感里，丽珠完成父亲的心愿，与张琪一起开始新的人生阶段。叶家这个大家庭也多了一位家族成员，接下来叶家要一起迎接另一位家人，就是张杰的妻子淑珍。只是叶家的习俗却让淑珍不开心了。那两大盒放哪？放明显的地方。那个啦，完了，这个摆，这个先撤掉，撤到那边办公桌，给它摆在这里。明显的啊，不就加不让白加了，就让那一个。帮我加。哎，这个移过来一点。来，分离室，分离室，我这边分离室。接下来要进行的是张杰与淑珍的订婚仪式，工作人员将充满喜气的聘礼陈设好之后，就等演员就位了。新娘，先到里面厨房去拿，去拿那个拿茶盘，先端跟那个妈妈去端茶盘。你好，穿学堂的衣服哦，而且还领丁哦，还领丁哦，哇，这几天要领丁啊，我处理来，学堂到这里来，学堂住太里面哦，尽心去处理，学堂到这里。啊！我要做儿子，我想很久。这个机会就是往上拉一点点啊，往上拉一点点，然后再坐下去。对对对，往上拉。你用力一点，等一下就从那垫到这里。有可能。带着您去拿茶水。啊，准备了，但是来奉茶的。来，嘉宾请下后面。隔壁老王。然后那个什么，给你玩那个可以吗？我那不带钱。我啥全部拢无。对呀。这个戏叫叶张琪，他跟他没话，跟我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但是他一定要在。对，一定要在。来，准备来。来。是的，好，是是。哎，他在龙北部来出这个照啊，一般我林家来抓。有的中午晚上。梅兰博，一旦开始啊，叫秀晶来哄茶哦。好，稍等下哈。嘿，来。哦，秀吉啦，秀吉啦，免来啊。没有秀吉啦。哎，要开始啊，秀吉啦。陈太太，你要开始啊呀？啊，张吉嘞？张吉唔免来啊。唔免来。今天就是比较困惑，因为中部的订婚习俗是新郎不用出现，所以我就觉得，哎，奇怪，那我今天是要跟谁订婚？而且是婆婆帮我戴戒指的，然后一副一头雾水这样，然后还有一点担心，说我的新郎到底去哪里了。订婚，新郎无来，敢会太过凊彩哈？我嘛不知啥物意思呢。敢是讲哦，因惊迄啰中南部迄边的风俗。有安尼的风俗哦，我唔捌听过。我嘛唔捌听过。是要挂手指安尼，阿星拢无来，是啥物人挂手指啊？啊，媒婆在旁边念。妈妈在这里呢。来，你在后边，不要那个，好。来，新娘在，好好讲。啊，这他妈没有事。来行。你想飞车？第一个先去挂什么？挂手链还是？手机给你听，对。我就帮你分好了，这边啊，这边，然后这三条，我这嘛。你在旁边，你在旁边来，植物绿油，还是这边念。不要这种圆圆的小板凳。秋季行不？秋季行不？
我很久没有结婚了，不过大概记得是这样的。大家都很久没结婚了。五四三二，拉水。先记点金金，阿母会讲心，阿母若讲心，我婆变人心。哇，好棒哦！好特别哦，这短片，880克啦！来，准备。一担大金，两担大金，亲戚挂号，全部对账。两担大金，亲戚挂号吃，阿母对账听。好的，准备哦，准备。一方面，在众目睽睽之下，这个婆婆要把那一整盒嫁妆里面的首饰全部都戴在这媳妇身上，然后呢，要配合那个媒人婆在旁边讲一些吉祥话，然后要配合拍摄的节奏，然后所以我就戴着有一点，而且那不好戴啊，要戴着刚好合身，又有点紧张。那我就想说，啊，我这样戴着有点紧张好吗？但是我想人之常情啊，因为。结婚的时候你碰到这种大场面或什么，其实本来就会有一点紧张。像那个演我弟弟的那个大冠说，他在结婚的时候，他妈妈帮他太太在戴戒指的时候，手都在发抖。我就想说，哦 ，OK， 那可以接受啦。对我刚才戴，其实有一点，真的有一点紧张，手有点抓。哎呀，那你要那句要讲哦，对。再低，有低有高，对，有侧，哎，好配，啊，拍一张，好，等等。因为中部的习俗跟北部的习俗是完全不同。然后，其实本尊师姐她的妈妈是客家人，然后爸爸是苏澳那边的人，所以他们都是北部人。当她发现她订婚的时候，她环顾四周，竟然她的要订婚的对象，怎么我老公没有来啊？我今天到底是要订还是不要订？她其实心里面是有一点忐忑，然后有一点恐慌，说奇怪，我今天这个婚到底结不结得成？是不是我有做错什么事这样子？但没有想到啊，原来是他们的习俗。她心里面又觉得有一点点小生气，就是为什么你张姐你都没有先跟我讲？拍谁拍谁，我来啊！拍谁啊？小心！那你俩今麦再来？实在是真失礼啦，拢是我唔好，无先问清楚，啊，我今仔日才知影讲订婚我唔免来。啊，哪有人订婚无先弄的啦？你无要来嘛，无先甲阮讲，害我咧挂手机的时阵，伊咧想到底是款什么代志？是的啦。因为习俗的不同，这场订婚让淑珍及家人有些错愕。但是在张杰诚心的解释过后，误会也解开了，淑珍也即将加入叶家这个大家庭。我们现在已经有十几个孙了，都不知道以后还要生几个孙子孙吧。家孙万栋啊，这是咱人生最大的福气。对啦，多人多福气啦，吼。来来，啊，爸有哦。啊，不过我吃饱才会当吃哦。啊，乖乖乖，哎乖。